说到失去目标跟方向，我一直在考虑要不要写这个新闻，因为我知道我只要讲了这个新闻，铁定有一堆人会出来骂，说什么我是什么 deep state 之类的。但是我认为我有义务要来报这个新闻，而且我已经不是第一次说，就是我们要拨乱反正的方法，不是川普，不是 DeSantis， 不是共和党，是我们坚定的跟随耶稣，彻底的改变我们的文化跟价值观。上上个礼拜，川普发出了声明，说上个星期四有重大事情要宣布，全部都大写 capital， 而且后面还有惊叹号。大家都在猜他是不是要宣布他的副总统是谁，他要跟谁一起合作冲这个总统大位？是 Carrie Lake 吗？最近他跟他吃饭呢，而且最近这个亚利桑那州又成功告赢了，对不对？亚利桑那州这个选举，还是川普要宣布他支持谁？是不是跟共和党众议院的这个议长有关？还是他跟左派说的一样，他要叫美国人起来推翻这个政府，然后撕毁宪法了，然后川普要政变了？结果川普宣布他要开始卖很贵的在电脑上的网络上的卡通的自己，他把自己做成了一个 Pokemon Go 里面的这个皮卡丘，还是游戏王里面那个青眼白龙，我不知道，我两个都没看，不过这是川普最新的产品。Hello everyone, this is Donald Trump. Hopefully your favorite president of all time, better than Lincoln, better than Washington, with an important announcement to make. I'm doing my first official Donald J. Trump NFT collection right here and right now. They're called Trump Digital Trading Cards. These cards feature some of the really incredible artwork pertaining to my life and my career. It's been very exciting. You can collect your Trump digital cards just like a baseball card.Or other collectibles. Here's one of the best parts. Each card comes with an automatic chance to win amazing prizes like dinner with me. I don't know if that's an amazing prize, but it's what we have. Or golf with you and a group of your friends at one of my beautiful golf courses, and they are beautiful. I'm also doing Zoom calls, a one-on-one meeting, autographing memorabilia, and so much more. We're doing a lot.My official Trump digital trading cards are $99, which doesn't sound like very much for what you're getting. Buy one and you will join a very exclusive community. It's my community. And I think it's something you're going to like and you're going to like it a lot. They also make perfect gifts. So you can buy them with your credit card or crypto. All you need is an email address. Go to collecttrumpcards.com.And buy your Trump digital trading cards right now before they are all gone, and they will be gone. 首先，我必须说，就是很好笑，很不同。奖品是可以跟我吃晚餐，我不知道这个有没有很 amazing， but that's what we got， 很有趣，很博版面，很像是在嘲笑左派，但是就只是这个样子而已。这看起来会是参选总统的人做的事情吗？不过好消息是，这个卡片在短短的一天内就全部卖完了，这一切都是个玩笑。那对我来说，川普一直以来都很好笑，在2016的时候。他的搞笑功力达到了一个巅峰，但是在2016的时候，他的好笑是有目的的，是有目标的。他开非法移民的玩笑，目的是要我们管好我们的这个边境管理，封锁我们那边边境的漏洞。他说什么？They're all rapists, they're all murder， 他们都是强奸犯，他们都是杀人犯。就算这些里面的人，还是有一些好人。这个是个很好笑的玩笑，而且里面有很多实话在里面。而且这个玩笑是有政治目的的，是有目标的。他当时开那个 TPP Trans-Pacific Partnership 的玩笑，嘲笑奥巴马软弱，最主要是要保护美国的劳工，让美国企业可以在国际上面可以公平的竞争。他开玩笑把所有的主流媒体都说成是fake news， 为了要打击这些媒体不断在说谎的事实。那刚刚那个广告好像是在嘲笑现在的超级英雄的文化吗？然后同时卖很贵的 JPEG 的图档，我们都很希望川普可以继续这么有趣，
但是我们不想要川普打造的 MAGA 运动变成一个轻浮的象征。他有权利可以使用任何的方式来去筹款，他也需要用所有的方式来筹款到2024，因为大家都应该都知道2024是一个非常贵的一个选举，外加上通货膨胀，不知道到时候会变成什么样子。但是我想要针对的是川普这个广告真的是失去了方向，现在还很早，他还有能力也还有机会找到2024竞选的方向，但是100块美金一张网络上的图片的持有权不会赢得2024。我知道还有两年，我知道川普现在也没有公职，他现在其实在政治上面能做的事情不多，所以目前他最大的对手 Ron DeSantis 可以做很多事情，因为他是一个非常成功的州长，但是川普不可以当一个轻浮的人，他可以当一个很可爱的人，抱着国旗亲，他可以当一个很好笑的人，甚至可以当一个没有礼貌的人，这些反而可以帮助他跟那些什么刻板印象的政治人物做一个区分。普通的政治人物就是没有像川普这样的明星架势，明星特质。川普是大概这过去这40年最大的政治明星，最大的好莱坞明星，世界明星。但是 JPEG 这个图档不会帮助他赢得初选。就在同一个星期，川普发布了这个 JPEG， 100块的这个川普游戏卡。DeSantis 发布了要调查那个制药商，而且还要起诉那些使用疫苗跟新冠肺炎伤害佛州人跟那些公司。身为一个投票给共和党的人，我比较在乎后者。事实就是，我不知道现在川普能做什么，但是他必须看起来是有目标的，是要继续在带领这个 MAGA 运动的。这个广告出来，就连保守派的人都出来开始呛他，连 Steve Bannon 都出来说他不知道川普在想什么。我们想到2016的总统大选的时候，如果我们回顾的话，我们会知道川普不是整个选举的这个意义核心。他的确他会把他的名字到处放 ，OK， 过去40年都是这个样子，他把自己的名字搞得就是金光闪闪、金色的 A Golden Trump， 然后放在大楼上面，大楼最顶端。但是当时2016的时候，我们会觉得说，那个人竞选是为了人民，是为了保守派基督徒，受够了奥巴马的左派激进教育跟滥情的声音出来了，川普成为了我们的发声筒 ，He become our voice， 这是他整个竞选的时候的方向。当时如果各位还记得的话，当时希拉蕊的竞选台词是 "I'm with her"， 我跟她站在一起，然后川普竞选的台词是 "I'm with you"， 我跟你站在一起。他用了一个反客为主的一个战略方式，成为了保守派的代表人物。我们会觉得这个人这个样子做是为了我们，对不对？他有钱、有闲、有名气，什么都不缺，他不需要做这些东西。他会烧很多钱，他会被抹黑，他的生活品质差很多。但是他会出来竞选是为了我们。那个广告我看不出来是为了什么，是要修改贸易条件，维护边境安全，降低通货膨胀，还是只是纯粹一个玩笑而已。我喜欢开玩笑，我喜欢嘲笑左派，但是我希望我取笑他们的时候是有目的的。川普之前的整个能量是很充足的，是很冲的。我们会建立一个大陪审团，然后要把你关起来 ，Dr. Fauci。这个能量是开玩笑或者是嘲讽的重点。2016总统辩论的时候，希拉蕊在那个辩论会上面说，我不会想要住在一个国家，然后川普是总统，然后川普就回答 ，Yeah， 可是 you'll be in jail， 当然啊，因为你会进监狱，你就赞，帅，没错，把他关起来最好，这是全民的希望。但是目前把持着这个能量的是 Ron DeSantis， 并不是川普。我们跟普通那些右派的频道很不一样，那种纯粹就是挺川普的频道很不一样。我们知道各位喜欢看什么，就是川普很好，川普会来拯救美国，只要他当选一切就好了，他是神的仆人，普丁也是神的仆人，习近平也是神的仆人。我们不一样，我们是基督徒，我们做的一切评论是要以圣经的角度为主要的观点。我们要做的事情是要来翻转这个时代，翻转这个价值观，翻转文化，不是为了要取悦各位观众的。就像川普开玩笑一样，玩笑要有目的才可以，不然就会跟拜登把白宫搞成彩虹旗一样，纯粹是一个 no ni no colu 的玩笑。那些自称保守派在那边攻击，只因为我们说川普哪里哪里做错了，
我很了解你们的心态。各位可以想想看，为什么左派会这么讨厌川普？因为他们认为川普原本应该是他们的人才，对，他很有钱，他讲话很直接，他在好莱坞客串了这么多电影，上了这么多节目，他在左派的圈子里面是个大红人，川普怎么可能会是一个保守派呢？怎么会加入共和党呢？所以对他们来说，川普是个叛徒。现在伊朗马斯克对他们来说也是这个样子，对他们来说，伊朗马斯克也是个背叛者，所以开始全面的讨伐他们。所以会有很多人看我们在批评川普，会认为说我们也是背叛者，因为说穿了，他们以为我们会跟他们一样，当一个不敢说实话，把川普当偶像来拜，认为自己没有任何能力，也没有办法做任何事情，也不想做任何事情，只会在那边说祷告，说风凉话，虚假的基督徒而已。但是我们不是，我们是这辈子决定要把我们的生命来传讲真理事实的基督徒，我们不要做一个假冒伪善虚伪的假先知。感谢大家收看，我是 Ethan， 更多美国情报请持续关注 AI News。